從事專業護士工作的40歲女士，由先生陪同到來我們辦事處尋找性價比高嘅聽力方案。女士近幾年生小朋友後出現聽力下降及耳鳴嘅現象。替女士做聽力檢查，結果是左右耳輕度弱聽，主要是右耳較差及低中頻聽得差。由於女士工作嘅關係，希望佩戴隱形式助聽器，給女士試用16通道 CIC Plus AI 專業助聽器。外出時機，16通道 CIC Plus AI 專業助聽器噪音抑制效果理想，人聲清晰，右耳單隻佩戴音量提升後，同左耳平衡，女士感覺良好。女士決定購買我們這款16通道 CIC Plus AI 專業助聽器。另外，對應女士耳鳴的問題，我哋講解及教她一套按摩動作以作舒緩。祝願女士在使用我們這款助聽器後，可以解決她工作上的溝通問題，工作更順利。